蔡政府打诈预算2年编列超过17亿，但是一掀开政府标案，光是四个部会打诈宣传预算，民视独拿9成4，其中行政院732万，警政署3800万的标案，全部由民视一家独得，总金额高达4500万。328万就算是不小的案子，派一个案子3800万，然后独家由一家媒体全数取得，你用纳税人的钱去喂养特定媒体。 然后这些特定媒体变成你的侧翼，变成你的宣传工具，变成你的选举的工具。政府呢，都是依法呢啊来办理。不止打诈标案，蓝军统计，近两年中央政府媒体采购案，三立两年拿下3.6亿，民视则吞下7.7亿元。短短两年，两家绿媒得标金额高达11亿。蓝伟怒轰，根本是拿百姓血汗钱养绿媒。 你告诉我，像美国《纽约时报》也好，《华盛顿邮报》也好，他们有可能去接一个美国政府的标案，啊，数额是这样子的惊人啊，简直是他的公司营运的重要的来源是来自政府的预算，就来自纳税人的钱。求你媒体这样，你怎么监督政府？不止绿媒口袋满满，青绿网红置其七七，在蔡政府执政7年内，几乎年年接政府标案，累计金额竟然有2700万元。警察被活活的打死，那后来政府还跟他打官司。 看起来我们的政府对于青绿的网红也好，看起来他们是大方的多了。难怪你会看到这么多人争先恐后、强迫头的要当东厂跟西厂，因为绝对就算没有吃到肉，也能喝到汤。蔡政府是不是拿百姓的钱夸民进党的好来洗百姓的呢？当执政满意度下滑，绿媒的业绩却步步高升。一路好，记者张佑慈、王志恒 SNG 小组台北采访报道。我是刘佳，我喜欢与您分享地球大小事。 最新时事、国际脉动、财经动态，还有气象资讯，最接地气的新闻台，让你重要消息不漏接。聊天的话题也不脱钩。当然，更多新闻请锁定中视的 YouTube 频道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还要开启小铃铛哦。